被发现了你的舌头了，可笑笑，马上要维持形象，这样睡起来马上有笑容，这样啊，那么可爱哟、要不要去喝水水？公公，不要来吵我，我在顾本手，不要吵我。电视开再大声，他还是可以睡得很熟的。你看啊，每天他都睡在厕所门口，我们要上厕所就要出去外面。是什么搞？咖啡要不要去喝个水水？思考狗声，照镜子哦。好啦，哥，去喝个水水啦。咖啡，故意不看镜头，因为吵醒你这样。好啦，那大家也早点睡啦，看明天还有没有拿金牌的机会。今天有拿到金牌，大家都很开心。他醒来了，所以直播也该结束了。没看到前面的也可以回看，公公声超大。咖啡，故意不看镜头，生气了。对啊，本兽都比较凉，狗很喜欢顾本兽啊，奇怪。好啦，那大家晚安喽，直播要结束了，拜拜喽。